加班到凌晨的写字楼像座空心墓碑，中央空调的嗡鸣里混着电梯井传来的金属摩擦声。我攥着速写本走出安全通道，冷风吹得脖梗发僵，抬头望见月亮被切成碎块嵌在玻璃幕墙上，像被谁失手打碎的水银镜。地下车库的声控灯在我踏入时应声亮起，惨白的光流泻在水泥地上。我按了按发酸的后颈，余光瞥见地砖上的影子，它本该随着我低头的动作拱起，此刻却直挺挺地铺展着，末端甚至微微翘起，像有人在影子的头顶轻轻抬了一下。我猛地抬头，车库里只有我的脚步声在回荡，保安室的灯光从远处传来微弱的光晕，空气中弥漫着机油和灰尘混合的味道。我快步走向自己的车，拉开车门时，又看了一眼地面，影子已经恢复正常，仿佛刚才的异常只是光线制造的幻觉。可指尖触碰到方向盘的瞬间，那种被注视的感觉依然挥之不去。后视镜里，空旷的车库深处似乎有什么东西在蠕动。回到出租屋时已是凌晨3点，浴室镜子蒙着层水雾，我扯掉领带正要擦脸，镜中倒影突然动了，不是我抬手的动作，而是影子的手臂在镜面里缓缓抬起，指尖擦过镜中我的喉咙，那触感像是有片冰凉的羽毛划过皮肤，却带着刺骨的寒意，心脏像被一只冰冷的手攥住。我踉跄着后退，撞翻了洗衣篮，散落的衬衫堆里，我看见瓷砖上自己的影子正以一种违背光学原理的角度扭曲着，仿佛有双无形的手在用力拉扯他的四肢。影子的手指已经脱离了原本的轮廓，像藤蔓一样缠绕在衬衫上，把布料搅成一团。只是太累了，我对着空荡的房间喃喃自语，抓起褪黑素就着冷水吞下。黑暗里躺在床上，总觉得地板在微微震动，像有什么东西正拖着长长的躯体从客厅爬过。那声音很轻，像是无数细小的鳞片在摩擦地面，时断时续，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。我把头埋进被子里，耳朵却像被放大了无数倍，捕捉着每一个细微的声响。接下来的日子，影子成了悬在头顶的达摩克利斯之剑。早上挤地铁时，阳光透过车窗在我腿上投下光斑，影子却诡异地从座椅底下蔓延出去，缠住斜对面女孩的脚踝。她穿着一条浅色的牛仔裤，影子缠上去的地方，布料瞬间变得暗淡，像是被墨汁浸染。她突然尖叫着跳起来，指着我的方向喊有东西抓我，脸色惨白如纸。车厢里投来的目光像针一样扎在背上，我慌忙站起身，想解释什么，却发现影子已经缩回我的脚边，正对着我发出无声的嘲笑。午间去便利店买饭团，玻璃门的反光里，我的影子正把脸贴在玻璃内侧，而我明明站在3米外的自动售货机前。他的五官模糊不清，只有嘴角咧开一个极不自然的弧度，像在模仿我昨晚画图时咬着笔杆的样子。我盯着反光看了足足半分钟，影子突然眨了眨眼，那一瞬间，我仿佛看到他的眼睛里闪过一丝红光。便利店的店员走过来问我需要什么，我才猛地回过神，抓起离自己最近的一个饭团就付了钱，几乎是逃着冲出了便利店。最恐怖的是在画室，我接了个加急的绘本订单，连续3天把自己锁在工作室。第4天清晨破晓时，
晨光从百叶窗的缝隙里漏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一道道光柱。我的影子被分割成数段，却在光柱之间缓慢蠕动，像是要从光的球笼里钻出来。每一次蠕动都伴随着细微的沙沙声，像是无数细小的虫子在爬行。当我揉着酸痛的肩膀转身时，看见影子的头部已经爬到了画架底下，正啃食着我昨天丢弃的画稿。那些被撕碎的纸页在地上微微颤动，仿佛有生命般被影子一点点吞噬。画稿上的色彩在接触到影子的地方迅速褪去，变成灰蒙蒙的一片，像是被吸走了所有的生命力。我能闻到一股淡淡的油墨被烧焦的味道，混合着纸张的霉味，令人作呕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抓起美工刀朝影子刺去，刀刃却径直穿过，只在地板上留下道浅痕。影子慢慢缩回原位，在我脚边摊成正常的形状，仿佛刚才的一切只是幻觉。可画架底下那些被啃食过的画稿还在，提醒着我刚才发生的一切都是真实的。我的手开始不受控制的颤抖，美工刀哐当一声掉在地上，在寂静的画室里发出刺耳的回响。朋友临下来送文件时，我指着窗外的夕阳让他看，我的影子在楼下车顶的反光里舒展四肢，长度几乎覆盖了整栋居民楼，而他的影子始终规规矩矩地待在脚边。影子的手指甚至伸到了楼顶的水箱上，像是在触摸什么。你最近是不是没休息好？他伸手摸我的额头，指尖的温度传来，却让我感到一阵寒意。光线角度问题吧？你看那栋楼的轮廓，把影子挡住了，才显得长。他手机里的照片证明了他的说法。照片里我的影子长度正常，只是表情扭曲的像是在哭。可我明明亲眼看见影子的指尖已经触碰到对面写字楼的玻璃幕墙，还在上面留下了一道淡淡的黑色痕迹。我把照片放大，仔细看着影子的脸，那扭曲的表情里似乎藏着一种难以言喻的渴望。那天晚上我在网上买了6个摄像头，分别对着门窗、床和画室，设置好凌晨3点自动录像后，我抱着被子缩在沙发上，盯着监控屏幕里自己熟睡的脸。房间里很安静，只有空调的风声和自己的心跳声，每一分每一秒都过得格外缓慢。我不停地看表，等待着凌晨3点的到来。2点59分时，画面突然出现雪花噪点，屏幕上的影像开始扭曲、闪烁，像是信号受到了强烈的干扰。我紧紧握着遥控器，手心全是汗。等恢复清晰时，床上的我依然闭着眼，呼吸均匀，仿佛睡得很沉。地板上的影子却站了起来，他的动作很僵硬，像提线木偶般转动脖颈，关节处发出咯吱咯吱的声响，然后缓缓走向画室。监控画面跟着移动，影子在画架前坐下，拿起我惯用的那支马克笔。他的握笔姿势和我一模一样，在空白画纸上画起来，笔尖划过纸张的声音透过监控传来，清晰的仿佛就在耳边。当他转身时，我看清了画的内容，那是间阁楼，横梁上挂着根绳子，下面站着个被拉得极长的人影，人影的脚下散落着一些画具，和我的画室里的一模一样。凌晨5点，我冲进画室，画纸上果然有幅未完成的画，笔触和风格都与我如出一辙。最令人毛骨悚然的
是角落的签名，那是我从高中起就一直使用的笔名，连最后那个向上挑的弯钩都分毫不差。我拿起画纸，指尖传来一阵冰凉的触感，仿佛这张纸刚从冰窖里取出来。画纸的边缘有些发黑，像是被火烧过一样。母亲打来电话时，我的声音还在发颤。她听我语无伦次地说完，沉默了很久才说：“你爷爷以前也遇到过这种事。”电话那头传来炒菜的声音，锅铲碰撞的声音让我稍微平静了一些。记忆里的祖父总是沉默寡言，常年戴着顶黑色的绒线帽，帽檐压得很低，几乎遮住了他的眼睛。我10岁那年，他去世了。葬礼上，亲戚们窃窃私语，说他是在老宅的阁楼里上吊的。母亲当时捂住我的耳朵，不让我听那些胡言乱语，可我还是从指缝里听到了一些零碎的词句：影子、怪物、缠上了。他年轻的时候在建筑队干活。母亲的声音带着电流的杂音，有次挖地基时挖出块玉佩，上面刻着些奇怪的图案。从那以后，他就总说自己的影子不对劲。我翻箱倒柜找出相册，在最后一页找到了那张泛黄的黑白照片。20多岁的祖父站在工地脚手架前，笑容灿烂，露出一口整齐的牙齿。他身后的影子被夕阳拉得很长，末端却不是脚的形状，而是像只手一样抓着脚手架的钢管，手指的纹路清晰可见。照片的边缘已经磨损，有些地方甚至开始脱落，露出下面灰白的指迹。那玉佩呢？我的手指抚过照片上祖父的影子，指尖传来照片粗糙的质感。他去世后就找不到了。母亲叹了口气，那声叹息透过电话传来，带着无尽的疲惫。你奶奶说，她最后那段时间总把自己锁在阁楼里，说影子要代替她活在世上。她还说，那影子能模仿她的一切，包括说话、走路，甚至是画画。周末我驱车3小时回到老家，祖母已经90多岁，坐在藤椅上，阳光照在她布满皱纹的脸上，像一张揉皱了的纸。她浑浊的眼睛在看见我时突然亮了起来，像是点燃了一盏即将熄灭的油灯。你也看见了？她抓住我的手腕，枯瘦的手指冰凉，指甲几乎要嵌进我的肉里。你爷爷的影子现在跟着你了。老宅的阁楼积着厚厚的灰尘，阳光透过气窗斜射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光柱，无数尘埃在光里翻滚，像一群飞舞的萤火虫。祖母说，祖父就是在这根横梁上上吊的。我抬头时，正好看见自己的影子被拉得笔直，贴在斑驳的梁木上，像根亮着的绳子。影子的中间部分有些肿胀，像是打了个结。阁楼里弥漫着一股潮湿的霉味，混合着木头腐烂的气息，吸入肺里，让人感到一阵窒息。角落里的木箱锁着，锁上已经锈迹斑斑。我找了把螺丝刀，费力地撬开锁扣，啪的一声，锁掉在了地上。一股腐朽的气味扑面而来，像是打开了一个尘封已久的坟墓。里面除了几件旧衣服，还有本牛皮封面的日记，封面已经开裂，露出里面泛黄的纸页。7月初3，挖到玉，影始缢。今日午时，影在日光下忽长3尺，如蛇般扭曲。夜归，见影在窗上，似有人形。下退，
7月15，影长丈余，夜有声如磨牙。我不能寐，闻影在床底爬行，似欲是我，取桃木剑驱之，无效。8月念2，影欲是镜中我，岁镜已毕，镜碎之时，影发出惨叫，缩入墙缝，然镜中碎片，仍见影之残肢。9月初9，影有面，似我非我，面无眼鼻，唯口大张，如深渊，见我则笑，声如鬼哭。最后一页的字迹潦草的几乎辨认不出，墨水晕开成黑团，隐约能看出他要出来了，他要取代我，他要几个字，后面的内容被墨水覆盖，模糊不清。日记夹层里掉出张折叠的纸，展开后是张手绘的玉佩图案，上面刻着个被拉长的人形，四肢像面条般缠绕在一起。人形的脸上没有眼睛，只有一个巨大的嘴巴，里面长满了尖锐的牙齿。就是这个，祖母的声音发颤，她的手紧紧抓住我的胳膊，力气大得惊人。你爷爷说，这狱里困着个想偷影子的东西，谁拿了狱，谁的影子就会被他盯上，他会一点点模仿你，最后取代你，让你变成他的影子。返程时，我把玉佩图案存在手机里，路过古玩市场时，鬼使神差地走了进去。市场里人头攒动，叫卖声、讨价还价声此起彼伏。在一家不起眼的店铺角落，我看到个眼熟的东西，块灰扑扑的玉佩，上面的图案和手绘的一模一样。玉佩被放在一个破旧的木盒里，旁边堆着些乱七八糟的小玩意儿。这是上周收的，据说是拆迁工地挖出来的。老板是个胖胖的中年男人，他擦着玉佩上的灰，玉佩的表面渐渐露出温润的光泽。小伙子有眼光，这可是老物件，看着纹路，起码有几百年的历史了。玉佩触到指尖的瞬间，一股寒意顺着手臂爬上来，像有一条冰冷的蛇钻进了我的血管。我突然想起祖父日记里的话，猛地将玉佩扔回柜台，转身就走。可走出几步，又忍不住回头看了一眼，玉佩静静地躺在柜台上，在灯光的照射下，上面的人形图案仿佛在蠕动。我快步走出古玩市场，坐进车里，发动汽车。透过后视镜，我看见自己的影子正趴在后车窗上，手里捧着块无形的玉佩，他的手指在玉佩上轻轻抚摸，像是在欣赏一件珍宝。回到出租屋时已是深夜，我把玉佩图案设成手机壁纸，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，天花板上的吊灯在黑暗中发出微弱的光芒，投下一个圆形的影子。12点的钟声敲响时，地板传来细碎的摩擦声，像是有人在用指甲轻轻刮擦地面。我缓缓转头，看见影子正从墙角爬出来，它不再是2维的黑影，而是慢慢立体起来，轮廓越来越清晰，最后变成和我一模一样的人。他的皮肤是纯粹的黑色，像被墨汁染过一样，没有一丝光泽。他赤裸着双脚，踩在地板上没有声音，喉咙里发出的摩擦声像是有人在用指甲刮黑板，刺耳又磨人。当他走到床边时，我看清了他的脸，五官和我完全相同，只是眼睛是2个黑洞，里面流淌着浓稠的黑暗，仿佛能吸走周围所有的光线。你是谁？
我的声音卡在喉咙里，只能发出气音，胸口像是被一块巨石压住，喘不过气来。他没有回答，只是缓缓抬起手，指尖离我的脸只有几厘米。我闻到一股泥土的腥气，和老宅阁楼里的味道一模一样，还夹杂着一丝淡淡的血腥味。挣扎中，我滚到地板上，撞倒了旁边的穿衣镜，哐当一声，镜子碎裂，无数的碎片散落在地上，反射出我和黑影的身影。其中一块正好对着黑影，他突然发出刺耳的尖叫，连连后退，身上浮现出和玉佩相同的纹路，那些纹路像是活的一样，在他的皮肤上游走。你怕镜子？我抓起块镜片朝他刺去，他躲闪的动作和我完全同步，就像是在模仿我的每一个动作。镜片划过他的手臂，留下一道白色的痕迹，很快又恢复成黑色。缠斗间，我瞥见镜中的倒影，黑影的脸正在变化，皱纹爬上额头，黑发变成花白，渐渐变成了祖父的模样。他张开嘴，露出缺了颗门牙的牙床，那是祖父晚年的样子。他的嘴角咧开，露出一个诡异的笑容。把玉给我。他终于说话了，声音像是无数人在同时低语，有男有女，有老有少，混杂在一起，让人头晕目眩。我突然想起祖父日记里岁静已毕的话，抓起台灯朝穿衣镜砸去，砰的一声，更多的镜片飞溅开来，月光透过窗户照在碎片上，反射出无数道银光，像一张巨大的网，将黑影笼罩在里面。黑影在光网中痛苦地扭曲，身体渐渐变得透明，他的轮廓在光线下忽明忽暗。我趁机抓起桌上的美工刀，却在刺向他的瞬间犹豫了。如果他真的是祖父的影子变的呢？如果我伤害了他，会不会也伤害到祖父的灵魂？这个念头只持续了半秒，因为我看见他的手已经变成了爪子的形状，指甲缝里还沾着泥土，和照片里祖父挖地基时的手一模一样，而那些泥土里还夹杂着几根花白的头发，像是祖父的。就在他即将扑到我身上时，手机突然亮起，屏幕上的玉佩图案在黑暗中格外清晰。黑影的动作顿住了，所有的纹路都朝着屏幕的方向聚集，像是被磁石吸引的铁线。我想起古玩店老板的话，这玉是从拆迁工地挖出来的，那不就是我现在住的这片小区吗？祖父当年工作的建筑队，说不定就是在这里挖的地基。原来这东西一直就在我身边，只是我从未察觉。你根本不是祖父的影子。我盯着他黑洞般的眼睛，声音因为愤怒而颤抖。你只是在模仿他，就像现在模仿我一样。你想让我像祖父一样，被你逼疯，最后死在你的手里。黑影发出愤怒的咆哮，整个房间开始剧烈摇晃，墙上的画框纷纷坠落，玻璃碎片四溅，监控摄像头的红光忽明忽灭，像是在发出求救信号。我脚下的地板开始开裂，露出下面漆黑的缝隙，里面传来阵阵阴风。我突然想起祖母说过，祖父最后把玉佩藏在了老宅的房梁上。我灵光一闪，大声喊道：你找不到他的，他早就被白蚁铸成灰了。祖父在藏起他的时候就已经做了手脚，他不会让你得逞的。黑影的动作明显慌乱起来，
身上的纹路开始褪色，他四处张望，像是在寻找玉佩的踪迹。他的身体变得越来越稀薄，几乎要透明。我趁机将手机狠狠砸向他，屏幕碎裂的瞬间，黑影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那声音仿佛能穿透人的耳膜，震得我头晕眼花。他化作黑烟消散。初夏的梅雨季把整座城市泡得发胀，老城区的青石板路缝里钻出霉斑，空气里飘着股潮湿的土腥味。我拖着最后一个行李箱爬上3楼时，裤脚已经阴透了水。公寓门是暗红色的铁皮门，钥匙插进去转半圈，锁芯发出生锈的弹簧声，像有人在喉咙里卡着痰。客厅的窗户糊着层灰黄色的砂纸，风一吹就簌簌发抖。房东说这房子是上世纪80年代的老楼，墙皮空鼓得厉害，指尖戳上去能现出个浅坑。卧室比我想象的更小，摆下一张1.5米的旧木床后，只剩下侧身能过的过道。床尾正对着的窗户镶着铁栏杆，外面是个不足2平米的天井，对面墙根堆着别人丢弃的破沙发，海绵被雨水泡得发胀，像团腐烂的内脏。搬进来的第1个晚上，我蹲在床边整理行李箱，指尖刚触到箱底的折叠伞，就听见沙沙的轻响，声音很细，像有人用指甲在刮水泥地。从床底正下方钻出来。我愣了愣，手电筒扫过去，床底堆着前租客留下的纸箱子，箱盖歪歪扭扭地敞着，积灰在光柱里浮沉，大概是老鼠吧。我踢了踢床腿，木头发出沉闷的回应。老房子都这样，我安慰自己。把最后一件衬衫挂进衣柜时，那声音又响了2声，随后便没了动静。第2天加班到10点，推开卧室门就觉得不对劲，空气里除了霉味，还多了点甜腻的腥气，像菜市场角落里烂掉的桃子。我摸向开关，荧光灯管滋啦闪了3下才亮。惨白的光线下，床沿垂着的床单边角有块深色的湿痕，蹲下去看时，湿痕已经半干了，留下浅褐色的印记。我掀开床单，床底还是那些纸箱子，只是最上面的那个被挪动过，箱口对着墙壁的方向，也许是自己白天整理时碰的。我把箱子拖出来，里面塞满泛黄的旧报纸，日期都是去年的。躺下时已近午夜，窗外的雨又下了起来，敲打铁栏杆的声音像穿不连贯的摩尔斯电码。睡意刚要漫上来，那声音又出现了，沙沙沙，这次更清楚，就在床板正下方，不是老鼠那种细碎的抓挠，倒像是有人用指甲盖一下下刮着水泥地，节奏慢得让人心里发毛。我猛地坐起来，抄起枕边的台灯，按下开关的瞬间，声音戛然而止。光柱在床底扫了3遍，除了灰还是灰。墙角的空调外机突然启动，嗡鸣声里，我听见自己的心跳撞得肋骨生疼。接下来的3天，那声音准是在凌晨2点响起。它在进化，从单一的刮擦声变成拖拽重物的摩擦声，吱呀吱呀，像是有人在床底拖着什么沉重的东西，磨得水泥地发出痛苦的呻吟，有时还会夹杂着模糊的呜咽，气若游丝，像是从灌满水的喉咙里挤出来的。我买了粘鼠板
塞到床底。第二天早上看，上面只有几根灰白的毛发，像物业要了杀虫剂，对着床底缝隙喷了半罐。当晚的声音反而更响了，像是在嘲笑我的徒劳。周五晚上，我把所有纸箱都拖到客厅拆开，报纸里裹着些旧书和玻璃弹珠，还有个掉了磁的搪瓷杯，杯底结着层黑垢。最后一个箱子底层压着本牛皮封面的日记，锁扣早就锈死了。我没在意，把这些破烂丢进垃圾袋时，指尖突然触到片硬纸，是半张泛黄的照片，卡在床垫和床架的缝隙里。照片上的老太太梳着圆髻，穿深蓝色斜襟布衫，怀里抱着个穿红棉袄的小女孩。背景里的碎花窗帘此刻正挂在我的窗户上，老太太的脸被撕去了一半，剩下的眼睛却直勾勾地盯着镜头外。小女孩的脸模糊不清，只有2抹猩红的腮红，像凝固的血。我把照片塞进裤兜，下楼买烟时碰见对门的张老太，她坐在单元门口摘菜，昏黄的路灯把她的影子拉得老长，像片脱水的海带。小伙子，住得惯不？他抬头时，我看见他缺了颗门牙，说话漏风。还行，就是晚上有点吵。我点烟的手在抖。这房子以前住的是谁啊？张老太的手顿了顿，豆角上的水珠滴在水泥地上，晕开小小的深色圆点。是个姓陈的老太太，跟你一样，一个人住。她压低声音，半年前的事儿了。早上我去倒垃圾，看见她家门没关严，钥匙就挂在门框上，进去喊了2声，没人应。床上的被子叠得整整齐齐，像是刚起床似的。人呢？没了。张老太往我这边凑了凑，一股樟脑丸的味道飘过来。警察来了，里里外外搜遍了，连天花板都掀了，啥也没有，就说可能是走丢了，毕竟年纪大了。他顿了顿，突然问：你听见啥了？没什么，老鼠吧。我掐灭烟，转身要走，他却在背后说：那老太太有个孙女，以前常来，3、4岁的样子，总穿件红衣裳，不爱说话，就蹲在天井里看蚂蚁。回到家，我把照片摊在桌上，小女孩的红棉袄在褪色的照片里依然扎眼，像团烧不尽的火。我突然想起，天井里那堆破沙发上，好像也扔着件红颜色的东西。那天晚上，我做了个梦，梦里我躺在床上，感觉有人在拽我的脚踝，那手冰凉刺骨，指甲缝里全是泥，一点点把我往床底拖。我想喊，喉咙却像被棉花堵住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床底的黑暗涌上来，淹没我的胸口。惊醒时，冷汗已经浸透了睡衣，窗外的天泛着青灰色。我猛地坐起来，发现床单的一角垂在床底，边缘沾着些湿冷的泥点。我盯着床底看了足足10分钟，心脏在胸腔里擂鼓。最后，我把所有的椅子都搬到卧室，堵在床边，才敢重新躺下。但那夜，我再没合眼，耳边总萦绕着若有若无的呜咽，像根丝线，勒得我喘不过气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开始变得神经质。白天在公司，注意力总不能集中，耳边时不时响起那刮擦声。晚上回到家，
更是草木皆兵，一点风吹草动都能让我跳起来。我买了监控摄像头，装在卧室的角落，正对着床底。我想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作祟。第一天晚上，监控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我翻来覆去的身影和窗外偶尔闪过的车灯。第二天依旧如此，床底安安静静，没有任何异常。就在我快要放弃的时候，第三天晚上出事了。那天我加班到很晚，快12点才到家。刚打开卧室门，就听见床底传来一个清晰的声音，稚嫩的像个孩子，却又带着说不出的寒意。出来！我的汗毛一下子全竖起来了。我僵在门口，不敢动。那声音又响了一遍，出来！我鼓起勇气，慢慢挪到床边。监控的夜视模式下，床底一片漆黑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猛地掀开床单，什么都没有。我不甘心，拿过手电筒，对着床底仔细照。突然，我看到地板上有一圈深色的污渍，形状像个人形。污渍边缘的刮痕比之前看到的更深、更密，像是用什么尖锐的东西反复刻画过。我的心沉了下去，这绝不是老鼠能弄出来的。我想起了张老太的话，想起了那个失踪的陈老太太，想起了照片上的小女孩。一个可怕的念头在我脑海里浮现。我冲到客厅，把那个从床底翻出来的牛皮日记找了出来。我找了把螺丝刀，费了好大的劲才把锈死的锁扣撬开。日记的纸页已经泛黄发脆，上面的字迹歪歪扭扭，墨迹也有些模糊。我耐着性子一页一页地看，前面的内容大多是些日常琐事，买菜、做饭、晒太阳。但从半年前开始，日记的内容变得诡异起来。他又来了，在床底下，我听见他在哭。他想要出来，可是不行，不能让他出来。我对不起他，是我没看好他。水泥，要用水泥把这里封死，不能让别人发现。我的手开始发抖。日记的最后一页，字迹潦草的几乎认不出来。他出来了，他抓住我的脚了。救命！我合上日记，浑身冰冷。原来陈老太太的孙女不是走丢了，而是死在了这里，而且就被藏在这床底下。难怪会有那些奇怪的声音，难怪会有那些恐怖的梦。是那个小女孩的鬼魂一直在这床底下徘徊。我不敢再待在卧室，跑到客厅，蜷缩在沙发上，一夜无眠。天亮后，我立刻报警了。警察来了之后，在床底的地板下果然挖出了一具小小的骸骨，身上还穿着那件红色的棉袄。陈老太太的下落也真相大白了。原来她在把孙女的尸体藏好后，精神就彻底崩溃了。她无法面对自己的罪行，也无法承受内心的煎熬，最终选择了自杀。警方在离这栋公寓不远的一条河里发现了她的尸体。事情结束后，我立刻搬离了那间公寓，但那床底的异响却像一个魔咒，永远刻在了我的脑海里。有时候在深夜里，我还会恍惚听见那刮擦声，那呜咽声，还有那个稚嫩的声音在说出来。我知道那个小女孩的鬼魂或许永远都不会离开了，她会一直徘徊在那里，
等待着下一个住进那间公寓的人，继续着他的纠缠，而我也将永远活在那个恐怖的阴影之下，无法逃脱。